，CP 值很高的牛排店。我跟你说，那个味道真的太赞了。它就是台中逢甲。小时候牛排每到用餐时间就客满，进去之后先找地方坐下，然后扫 QR code 再自行到机器付款。平价排餐190元就享自助吧吃到饱。这次点了经典牛排跟大鱿鱼排，自助吧的饮料、浓汤、咖喱饭还有烤吐司跟冰淇淋都是可以免费续加的。如果没吃饱，铁板面也可以无限续加哦。总之，来这里不管你想吃什么，除了主餐，其他都可以吃到饱哟。Game start！ 啊，帕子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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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帕子。